Hello， 大家，我是 Rita， 欢迎来到班妈妈频道。今天假日，孩子们都在家，打算来做零失败的蜜汁烤鸡翅。刚好 Panasonic 借了我一台蒸汽烘烤炉，就来试用看看吧。那这台蒸汽烘烤炉呢，主要就是蒸汽结合烤箱。除了有这些手动的模式，也有很多自动烹调的选项。像这个蒸鱼蒸包子啊，那不就是电锅的概念了吗？还有这个白带鱼煎白带鱼哦，我真的很好奇，这个功能真的可以煎出酥脆的外皮吗？再来这些很方便的自动清洁功能，看起来真的很不错。打开以后，里面啊附了2个烤盘，还有一个烤架。这是一次可以烹调2盘的概念吗？先把它清洗一下，等一下来做蜜汁烤鸡翅。今天用的食材有鸡翅12只、蜂蜜30cc、酱油50cc、蒜头20克、柠檬、适量的胡椒、一些白芝麻。首先，因为蜂蜜不好搅散，所以先来调腌鸡翅的佐料。蒜头切碎。胡椒适量，酱油50cc， 蜂蜜30cc， 搅拌均匀，放在旁边备用。接着处理鸡翅，这个鸡翅啊，我已经先清洗干净了。从关节这个地方下刀，就很容易切断。这个部分呢，肉比较少，又容易烧焦，我都会把它切下来，留着熬高汤。在鸡翅上戳几个洞，这样腌制的时候比较好入味。要用力一点，确实把皮戳破。搅拌一下，确实让每只鸡翅泡到佐料，盖上盖子腌20分钟。拿没有网洞的烤盘垫上锡箔纸，这样会比较好清理。把多余的部分折进来，放上网架，就可以把鸡翅放进来了。排整齐，记得要留一点间隔，就可以放进去了。放在最下层。烘烤模式无预热，决定180度，20分钟。这个时候，我们来稀释剩余的蜂蜜，蜂蜜跟水的比例啊是2比1。哇，还没好吗？还没，再等10几分钟。哦，好期待哦！等等就可以吃了。时间到了，好香哦！烤色已经很漂亮了耶。拿出来，刷上一层蜂蜜水。
撒上白芝麻，好了，再把鸡翅放进去，温度拉高到230度。5分钟。现在来切柠檬粥。蜜汁烤鸡翅要吃的时候，挤上一点柠檬汁，味道会更高级哦。第二次加热也好了，赶快拿出来。哇，好香哦！孩子都快等不及了。今天蜜汁烤鸡翅大成功！哇，超入味的，柠檬配上蜜汁，芝士真的很好吃哈。好嫩哦。Max， 你可以吃几只？很多只。我要吃完了。哇，你好厉害哦！能吃2根了耶！啊，好吃，很好吃哈，你喜欢吗？喜欢，很好吃。哦，好好吃哦！再挤一点柠檬。3根吃完。你的嘴巴都是芝麻了。你还要继续哦？好吃。太油了。怎么会？你吃太多根了。我们3根还没吃完，你4根已经吃完了。哦，太棒了！下次想吃什么口味的呢？起司、起司？巧克力，哪有巧克力这种口味的？把巧克力融化，然后整上去就好了。不行，起司的话，那我来做蓝带鸡肉卷。好明，天吗？明天来做蓝带鸡肉卷，好吗？